好，赶快来关心了。这回你赞不赞成姓氏合并呢？先来看看，如果大家不赞成的话，刷加一；如果赞成，刷加二等等来点点名。不过这回就在公投之后，民进党火速哦，好急啊，马上要推姓氏合并。你看蔡英文总统在12月19号找了一大堆各个派系的大佬，还有包括了政府官员，在总统来这个府内呢，来整个讨论姓氏合并的下一步，连总统都发新闻稿来挺，还要质疑吗？不过其实来看的是呢，网友有很多人有不同的意见，像是有网友说这么多直辖市到底要干啥，还有人说新竹升格的太草率了，根本是卫生而生，还有人说就是不同意啊，再乱搞的话反对到底，到底要升到什么样的状况，甚至也有网友说干脆你全台湾都合并变成台湾市算了，到底要合到什么样地步呢？不当然呢，这回在整个拼县市合并的这个所谓的地质法草案当中，在绿营自己党内似乎不同的派系有不同的杂音哦，包含了郑国会啦、永延会啦、还有英系啦等等，有很多的立委都没有签相关的联署。像是谁呢？来看到的是呢，很多人都还没有签。刚说的提到的12位，包含了王定宇啦、王美惠啦、江永昌啦、林黛桦啦、林淑芬啦。还有陈秀宝、陈提飞、陈明文、陈欧珀、陈莹、蔡依瑜、罗志镇，至少12位的立委现在都还没有签。好，针对党内是不是有杂音，苏贞昌说他认为合并符合多数人的期待，不对于加强事件竞争，他认为合并是有利的。好，而且呢，他认为呢，合并如果觉得呢，认为跟党派跟个人考量的话，他认为太狭隘了。但真的是真相是如此吗？其实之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就已经公开来表态，他不赞成包含了竹竹合并。新竹市长林智坚则认为，出身新竹的柯文哲应该能够理解新竹人的期待，对自己家乡多多的鼓励，少少批评，不要让大家来寒心。不过柯文哲又在回应，是非对错有一定的标准，跟是哪里人其实没有关系。民进党为了一时的选举，要破坏国家的制度，搞第七都，硬要如此来操作，就不需要选举了。总统蔡英文，你就直接指定县市长就好了。我们尊重所有不同的意见和声音，但是柯市长作为新竹的，他其实高中毕业之后就在台北这个求学工作成家立业那我相信柯市长能够充分感受到台北市拥有国家最多的资源那新竹人其实也非常的勤奋不会输给台北人这是因为新竹长期医院资源的不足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不论是交通或者是环境教育等等各项的一个建设议题都不如这个台北那新竹人都很期待能够借由竹竹合并升格之后能够有更多的资源投入让新竹的未来的生活可以更好因此我要在这里这个特别提醒柯市长对于新竹自己的故乡应该多祝福多鼓励少批评柯市长应该要有同理心应该要理解家乡新竹人的一个期待不要让大家心寒不要再鬼扯了不要再说我不会这样我跟他也算认识的你知道我也不喜欢这样讲这种恶言相向但是这样嘛是非对错在这个社会上有一定的标准嘛我是新竹人但是更重要我是国民这个嘛这国家是是非这个国家是非对错要一定的标准大家心里都有数不要为了一时的选举然后去搞这个像这个就很明显的政治操作嘛你为什么不在公投前面拿出来讲这个东西所以说他就得形容不要为了一时的选举那去破坏国家制度六度已经不对了不要再搞第七度我听说还有什么9度了实在是那干脆全部就小英全部指定县市长就好了还投还不要选举干什么
好，不管七度还是九度，好，看起来我们的 YT 聊天室大家都在刷加一，都不认同这个姓氏合并。美元加一，慧盈加一，佩佩加一，周浩斯加一，金桃全民，好，大家都觉得不认同这样的一个做法。不过四大公投这样子落幕之后，蔡英文这样一大早召集了这个府院高层来的相关的一些这个合并的这个讨论，还说什么有高度共识。时事评论员郑村起就痛批国土分化那么重要的事情，从找来的开会的人就可以知道，根本就是在公然的分赃。你看看蔡英文召开这个会议，什么人参加了？你说什么人看参加这么重大事情？照说他应该找国策顾问来啊，他找要不然你行政院里面张景生是对台大城乡所啊，这种规划什么他是专业，他没参加。那找的是谁？什么李景祥是哪个冲啊？李景祥是谁？洪耀湖什么新环境什么基金会的副董事长，他们是谁的？你怎么进到官邸里面谈这些事情？你都是派系啊。当然嘛，就是很清楚，就是分赃嘛，就进去分赃嘛。然后你说他找了一些县市首长，郑文灿去了，是不是啊？问题是那林佳龙你又不是现任这个台中，你去干什么？黄伟哲你怎么没去了？多惨了！说这些家伙公然为之，在那边搞，就是很清楚是分赃。好啊，那你说分赃哦，他们这次就开始分赃不均，内部有点矛盾啊。刚刚你主持人不是提到有十二个立委到现在还不签吗？签，有人签还撤签。对，你以为这十二个是有是非？说哟，这个法案柯建铭提的不见得对，错。柯建铭已经没有是非了，这十二个更没有是非。怎么说？怎么说？他们准备摆姿态要谈判了、啊。准备要东西啊，所以那个是那这么盯，不会要叫我签东西拿来，是更没有是非了。这十二个要是坚持到底，我就佩服他。分赃完毕，然后就乖乖就大家一起去干坏事去了。更多犀利评论、及时解读，到 YouTube 大新闻大八卦频道来看好看满。同时来关心高雄市前市长韩国瑜，他在被罢免之后一直维持低调，只在网络维持声量跟热度。今天韩国瑜阵营发出了讯息，说韩国瑜要出新书了，强调呢把过去拜访各地默默行善的基层人物拍摄记录长系列的影片集结变成长册，推出的韩先生来敲门写真书，也将在一月二号活动当天向大家来报告下一步的规划哦。哇，话中有话，下一步规划是什么？大家也都非常期待。我当然呢，我们同步来看到的是哦，这个这样子呢，韩国瑜的新书上市，很多人都非常的期待。